マさん、マジで今から着るんじゃない？今から着替えるんだ。中じゃ切れん。ちょっと旗は振れません。あ、でも綺麗。それでは行きましょう。まもなく
せーのじゃないよ。待って待って、踊らないで。小美熊说还有些时间，他还想跳，再继续跳。まだまだ踊り足りないのね、クマモね。新幹線。是小美熊提到这个，跟着提起来再跳下去。クマモはクマモ体操を踊っております。はい。ああ、何が見えるかな？反対も。はい、グーグーグー。ね、たくさん踊ってね、皆さんとね、楽しい時間過ごしてきましたけども、くまもの時間の許す限り皆さんにね、お見送りをしたいと思いますので、ね、座って座らない、立って、谢谢大家对熊美熊的喜欢。我们的熊美熊呢，在他呢就是说时间允许的情况下呢，他将在这里呢为大家港口再为大家送别。但是你看看这个态度，好像这是在像是送别吗？来なさい、ほら早く立って皆さんにお見送りするんですから。ええ、しょむしょむさん、はい、早め工作早め今。姐姐把他叫起来了。時間のある限り皆さんにお見送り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ので、皆さんも大きく手を振ってください。谢谢大家，我们熊不熊其实还是有干劲的哈，他一定会在港口呢坚持到最后，坚持他的工作。谢谢大家的掌声，就是我们熊不熊的力量。谢谢，我们的掌声要求掌声啊！谢谢，大家你看，我们这个熊美熊今天你看，他穿了一个白色的衣服，这个白色的衣服呢，跟你们在船上的跟那个船长的衣服是不是很像呢？这个熊本熊的这个衣服啊，这个我告诉大家一个，就是一个小贴士哈。这个熊本熊的这个船长服呢，在全日本呢，只有在我们这个八代港才能够看到的，只有在这个地方熊本熊他才会穿这个衣服，这个就是船长服哈。虽然是不是问我们今天光福号的船长，问光福号的船长借来的，这个我不知道啊。虽然光线有些暗，大家可以拍照啊，这里可以拍照。这个熊穿这个熊穿这个船长服的熊本熊啊，这是比较少见的哈。来吧，来听。熊不熊跟姐姐商量一下，我们应该怎么样跟大家做欢送，欢送跟大家送别，这样才会开心呢。挥挥小手，挥挥小手，虽然手呢有一些短啊，手虽然有些短，但是我们热情呢一点也不少。
的时候，你看这么多朋友用这么大的声音来呼唤你，我们隔了这么远，隔了十米远都可能能够听得这么清楚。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你们的回应，谢谢大家的欢声。相信各位可以拍照的话，就可以尽情拍我们的熊伟熊哈。虽然距离有些远，希望我拖着都できますので、よかったらね、写真に収めてくれたら嬉しいです。谢谢谢谢大家的互动，谢谢大家跟我们熊伟熊的互动。熊们熊呢会到这个码头来欢送大家呢，欢送我们的游轮呢，这个是有理由的哈，因为我们这个港口啊，它的爱称呢，就当今天在港口呢，可能有在我们港口就在六大连线的朋友们，可能大家都有看到了，这里有很多熊本熊的塑像。我们这个港口呢，它一共有熊本熊的塑像，一共有84座，最大的熊本熊呢，大家可能也有看到，这个熊本熊呢是世界最大的一个熊本熊的塑像，它大概有高有6米高。因为呢，这个熊本熊呢，它是有一个主题，就是熊本熊，所以呢，我们这个港口呢，虽然是在熊本县的八代市，但是呢，这个港口呢，它有一个爱称，就叫做熊本熊八代港，所以呢，熊本熊呢，也就有理由来这里了，每次都经常了，经常呢，是我们虽然没有跳跳，它有时候突然间就出现在我们的港口，就是为了跟我们的大家，跟我们的朋友们见面，是不是给大家的送惊喜？还要跟姐姐商量什么呢？要跟大家做一些什么动作呢？ね、一番上にもね、ちゃんほら人がいるんで、手振ってくれてる。ほら、レストランの上にもまだ人が見てくれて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後ろにも見えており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我们小美熊现在才发现这个船上的，在这个餐厅上面的一层餐厅。就在最上的这一层，也有人在，也有朋友们在观看。悠悠的在仰着头了，这个动作非常难做哈。他所以他刚才没有发现。什么？我拿个水果呢？何かくださいと皆さんに言っております。谢谢熊熊，你知道他在说什么？他说：“哎，谢谢熊熊，肚子饿了，大家能给他一些吃的吗？”手を出してずっと待っております。皆さんに手を出して一生懸命待っておりますけども。伸出手来就是想给我一些好吃的东西。我不能就是孩子在吃啊，他有点胖了啊，他其实有点胖了，不能就是怪死他这样子，不然他可能会再更胖了。这个孩子这么可爱，所以呢，他的要求呢，我们怎么能够拒绝他呢？所以呢，这个身材呢，就越来越变得圆润了。这个就是我们的熊美熊。今後ね、皆さんは鹿児島に行くんだって、九州の鹿児島にね、いいよね。あ、熊本も、あ、西郷さんね、西郷さんもね、ぜひ見ていただきたいですね。で、熊本も一緒に皆さんと行きたいみたいです。あ、听说呢、等会呢、从我们这个熊本离开了以后呢，我们的这个光头号呢将会开往鹿儿岛。啊，鹿儿岛也是一个好地方啊，熊本熊也想去。哎，熊本熊，你想买上的，你没有买票，没有买票不能上去。一定要先买，我都给你了，哈哈哈哈哈。对，没买票不能想去鹿儿岛也行，但是不能现在不能闯上船去。做一些光谱号，做一些光谱号，有常常游轮是怎么定位？那坐了游轮呢，可以去鹿儿岛，那这种就开心了，对吧？今天呢不行，今天不坐啊，越走越远了，越走越远，到船
あ、くまモンも作りたいのね。ちょっと待ってよ。はい、どうぞ。今天非常感谢您这个天音乐现在这个天花台，因为天非常黑啊，所以我们潘博浩呢特意为我们熊本熊呢打了一个探照灯啊，就照着我们熊本熊。熊本熊说他也要回回礼啊，拿他的这个小手，拿着他的小手机也给大家呢放一下电。哎呀，我在这呢，我在这呢，熊本熊在这呢，你看我回的怎么样？越回越开心了。虽然手有点短，但是我们回的可是不长啊。皆さんまた熊本に来てくださいね。亲爱的朋友们，你们今天在熊本过得开心吗？ちゃんと聞こえたんですもんね。
すごい。聞こえたね、今ね。よいしょー。バイバーイ。Oh.
去别的工作了啊，要得回去了啊，不肯，就是不肯离开。今天的客人们的贵宾们呢，对于熊不熊这么喜爱，熊不熊不愿走，我就不走，酒还得送，一定要等到这个游客离开我们港口为止，我才离开，是不是有这个决心呢？今日も最後までしっかりと皆さんにお見送りしましょう、ね、見えてるので皆さんねしっかりとね急に撮ってきたからびっくりした皆さんしっかりと最後までお見送りしていきましょう。还得要坚持到最后，一定要送大家离开，因为这个港口呢是我们熊本熊的港口，熊本熊八代港，所以呢这就是小就像熊本熊的家一样。かっこよくなったところでね、バッチリ衣装も決まりましたので、最後に皆さんにご挨拶をして、くわもは次の仕事に行きたいと思います。啊，刚才呢还说要坚持到最后呢，现在姐姐说还有别的工作还等着你呢，那我们就跟大家呢再告最后做一个告别，然后你呢就是可以去别的工作了。哇，谢谢，我好感动，我好感动，くわも聞いてますか？ブーしてくれますよ、涙が出ますよ。帰ってほしくないんだってみんなね。そうですよね。でもね、クマも皆さんにも帰ってほしくないね。ここにずっとおってほしいね。熊本熊他说不想去别的工作，不想去做别的工作，就想在这里跟大家送别，就是不肯走，怎么办呢？那最后挥挥小手，还是最后挥挥小手哈、啊。虽然依依不舍，但是呢，我们还是要祝大家呢，要踏上最别的新的旅程，这不能耽误大家的别的旅程哈、啊。熊本もここ熊本です。